你们家的猫上厕所也这样吗？你想说这怎么了？不是很正常吗？那你接着往下看就完了。10倍加速音。好了，这拉完了舔嘴什么鬼啊？好了，开始了，假埋。看好了，再表演一遍。所以你们学废了吗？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